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云林埔中马明山镇安宫元宵有食饭大的风俗，已经延续100多年了。今年是新历的2月初5，也就是元宵的当天，要伫个东势乡的东安村来举办。为着伫个当天有安全的用水环境，台湾自来水公司好尾服务所将支援1台载10吨水的水车，予参加的信众来使用。埔中马明山镇安宫元宵节食饭大活动，今年将会伫2月初5礼拜伫东势乡东安村盛大举行。这个食饭大预估查应该有10万人，因为拄啊断了这个假日，为着要互咱这个食好，要食进前会当洗手安尼所以因来支援1台水车，要互咱大家洗手尽量来防治这个疫情安尼。为着响应这项超过100年历史的民俗活动，确保伫活动当中有清气的水会当使用，在水公司的支援1台会当载10吨水的水车。一只在厝的欢迎大家在厝来咱东安村食饭大。食饭大活动是云林县重要的民俗之一，欢迎乡亲伫2月初5元宵节做伙来食平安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